淋巴癌肿瘤脱落案例。2013年夏天，徐先生突然感到全身发冷，尤其手脚冰冷，需要很厚的手套和袜子，时常感觉身体疲累虚弱无力。看了医生，做了检查，始终找不到病因。家庭医生找不到病因，转介绍专科医生，但服药后病情仍无改善。这个时候，左边颈部淋巴附近出现了几个肿瘤，最大的一颗一碰就流血不止。因病情恶化，症状越来越多，医生建议做切片检查。切片检查后，身体变差，导致昏迷并引发肺炎。连续注射多种药物两个星期后，体重减了40多磅，身体更加虚弱。在如此折腾之下，徐先生感到非常无助，并感觉西医无法挽救他的生命，待在医院是死路一条。他决定出院，无论怎样都不想再进医院了。2015年10月3号，徐先生在网络上看到了原始点，联络上美国洛杉矶推广点的志工。志工每天帮徐先生按推，并教家人煮浓姜汤，使用红豆袋和水暖垫补充内外热源，饮食改善也参考手册里的蔬食寒热表。刚开始只要一温敷，皮肤就更痒，如被火烧。按推3天后，皮肤痒开始减轻，被火烧的感觉也逐渐缓解，体力明显改善。7天后，皮肤痒、火烧感觉几乎消失，颈部慢慢消肿，心情也变得开朗，可以爬楼梯散步。2星期后，颈部小肿瘤消失，最大的一颗开始干枯，体力平稳，继续坚持运动。3星期后，徐先生颈部红肿消失，只剩下一颗结了疤的小肿瘤在颈部上。徐太太在浓姜汤内加进红参，希望有助改善内热源。按推约1个月的徐先生精神变好，胃口也转佳。1个半月后，受了些情绪打击，情绪低落，突然双脚无力，体力虚弱，志工只能轻轻按推，增加内外热源。2015年11月24号，颈上的最后一颗，也是最大的一颗肿瘤，自然萎缩掉下来，亦没有流血。肿瘤掉下来后，徐先生和家人既感动又感恩，可是他的体重还是缓缓下降，走路困难。12月3号半昏迷，在家人和2位志工陪伴下，毫无痛苦，安详逝世。2个月前，2个月后昏迷。徐太太虽然伤心，但她很感恩原始点，让她先生能多活了2个月，处理及交代很多事情，全家人共度最后的欢乐时光，而且能在自己家中平静，没有痛苦，安然而去。徐太太愿意分享这个案例，将功德回向给先生，并希望有缘的人观看，能如理如法使用原始点，离苦得乐，身体健康。我要声明，我也请求张医师不要把我先生列在失败的案例，虽然他最后过世了。原始点是成功的，我要证明给大家听。我先生一整年我们夫妻奔波在所有的医院，我先生会过世，并不是原始点最后没有成功，他最后是因为家族修
妹的欺凌造成她情绪大变，受到伤害，体力急剧的转弯，最后力竭而亡。我必须要说，请不要伤害生病人的情绪，但是我一定要声明，原始点是成功的。作为原始